夏夜就整个一个造谎，知道不？夏夜就说我这个电子邮件已经有了，在那个网上得用一个什么独特的电子邮件，我电子邮件有没有在他的系统里都不成问题嘛，不管是以前看过还是没看过，都应该让我约牙医啊，医治我牙痛，不是呢在网上造谎。这有人是诡计，那个叫黑客，就是网络啊还有计算机入侵的人，搞这个网络计算机入侵的人故意在侵入我的计算机的，在兜圈子，在放一些网页的兜圈子跟我，不让我去，不许我去那个约牙医去看，约一个那个，约一个预约一下，预约一个那个约好，约定一个时间，55秒的